里头这饭就是给它搁在顶上，切着这给它饭，里头点饭，完全白饭，那抽不动。哎，反正我都不会说，你就说找到，这是接回盒，这是山盖本，我瞧，气化板，外边的那一圈，锅口，烟头，面板。这搁的袋袋紧紧的，弄回家直接清饭了。有需要取暖乳配件的都可以直接过来。